先看的是索尼2640，开机呀！哇哇，说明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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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为什么要这么激动？这都不是关键，这都不是关键。老公，你帮我看一下这个镜头拍的 OK 不 OK 啊？就是，再把相机拿出来啊！不轻啊，没有想象中的轻，没有想象中的轻。没有想象中的轻哎，哦，还可以了。我这肯定作为相机来讲是很轻的，但是我想象中它是更轻的。最关键的是，我终于有一个相机是可以翻起来的了。我终于有一个相机是可以翻起来了。真的，我两三年了。真的，我想要一个能翻盖的相机，要想要两三年，但是没有一个全画幅的相机是可以翻过来的。好像6D2是可以翻过来的，但是佳能，我觉得我已经就是深深的被索尼圈粉，佳能已经不太行了。那个，对，我已经放弃佳能了。哇，翻过来了，好激动。对，啊，没关系，我觉得那个半画幅的也还 OK 了。而且，作为我一个不愿意换镜头的人来说呢，我这两个镜头完全cover 了我所有的 range， 所以用两个相机的话，我觉得可能更方便，就比换镜头来讲更方便。然后我看电池是不在里面的，电池不在里面，电池装进去。哦，没有包哎，没有包。这个相机买的比较急了，因为我很想就赶紧拿到手，然后这样就可以拍拍拍。所以就买了一个从那个 Best Buy 买的，因为 Best Buy 的是最快的，是运过来是最快的。如果在别的地方买的话，会稍微便宜一点，而且还会送各种的 accessory。OK， 先把相机，电池放进去了，开机了啊！哇，好激动，好激动，好激动！哇，好激动！这个是什么？这个盒子我要还是留着？我现在可以不用买包，然后我可以就直接放在盒子里面，然后运过去。开机。不会吧，电池没有电，电池没电，屏幕他们就觉得啊，这个 size 虽然没有标头，就是标头的话可能就这么一点，就是10到50，但是也不赖嘛，有点沉，真的有点沉，但是怎么着都是用来想起来为什么要这个镜头。先 set up 吧，跟我一起 set up 好不好？把你们调整一下。对，我现在是在纽约了，据说是现在是在纽约了，但是，我现在是在纽约，但是我们过一段时间就要搬过去，现在是在纽约了，没关系。夏令时，现在是夏令时，但是夏天那一定是夏令时，所以应该是他。这个美国夏令时这件事情非常熟。日期时间，我在上面哭哭。这里 ，SD
SD 卡和电池在这里。Hello， 大家好。这次呢，为了防止尬聊，我特意准备了小笔记，还准备了笔记本。就是在聊我为什么买这个相机和这个镜头之前呢，我想先聊一下我之前用过什么相机。佳能6D， 然后加上腾龙的镜头2475 70，腾龙2475，然后是一个50光圈 1.4 的这个佳能的组合，然后就换了索尼 A72，加上28毫米光圈2的这么一个镜头。然后这个 set 这两个相机呢，我觉得就是有两个相机是一件比较麻烦的事情，然后我觉得我设备太多了，因为我们经常搬家，而且我的目标就是有一个东西，然后它可以干我所有想干的事情，就非常简单，就没有什么乱七八糟需要考虑的事情，就非常省 mental power。 然后我就把这些索尼 A72 还有佳能的这些东西全都卖掉了。这里实际上还有一个我卖东西被骗的 story， 下次再分享吧。然后我换到了索尼 A73，加上镜头是什么呢？是腾龙的2875，拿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对，所以就是这个相机啦，就是这个索尼 A73 加上这个腾龙2875，这个真的是基本上实现了我一个相机一个镜头走天下的这么一个目标。它实现了我所有想拍照的需求，就是这个广角端可以拍风景，然后就可以随便拽这个焦距，然后拍人，然后拍人和拍宝宝什么的比较多，所以就非常喜欢这一套，就觉得好爱好爱。但是最近开始用它录video， 然后用它其实录了很多 video 了，我觉得还可以，但是真的是有一个非常不方便的点，就是它没有翻转屏。这个我真的是不能理解，为什么它没有翻转屏？为什么所有全画幅的相机，就是索尼所有全画幅的相机不能给它加一个翻转屏呢？谁知道为什么？请留言告诉我好吗？如果它有翻转屏的话，那是一件多么完美的事情，可惜。所以我在想买新相机的唯一原因就是因为这个翻转屏了。然后我来看一下我的 cheat sheet。为什么我一定要这个翻转屏呢？为什么一定要翻转屏？因为我就是大家看我之前拍的所有视频都是用这个相机在录的。就是我拍别人的时候完全没有问题，用它拍别人的时候完全没有问题，但是拍自己的时候我完全不知道我在哪里，镜头框在哪里。虽然有很多的办法，我可以放一些链接在这里。就是比如说把它连到手机上，把它连到电脑上，然后还有一个非常鬼畜的办法，就是我在 YouTube 上看到的一个 channel， 它叫 Make Art Now， 我就挺喜欢这个 channel 的。但是对，那个 UP 主还非常的疯狂，他是把这个地方直接给它弄坏掉，就拆掉里面一个安全阀，这样可以让这个翻转屏直接翻转到下面去。我可以放一个链接在底下。这个如果你没有买一个相机，你没有给相机买一个非常好的保险的话，真的是不建议使用，非常容易操作失误。然后另外就是说，它把这个翻转屏翻转到底下，一般的三脚架都会连在这里吧，所以你把翻转屏翻转到底下的时候，你在架三脚架的时候就看不到自己。然后你拿着它自拍，比如说出门的时候，你怎么着都会拿一个三脚架在底下，所以还是对我来说不适用。所以怎么样呢？我都需要一个翻转屏，这就是为什么。Excuse me。我在喝可乐来着。你打嗝了，我可以笑了。可以。有一类做视频的人是不需要这个翻转屏的，就是你永远在同一个地方录视频，就像老高这样的，它确实就不需要一个翻转屏，因为你固定好，然后你连个电脑也可以看到自己。然后这个用一个全画幅的这种专业相机非常的画质非常的好。Anyways， 这个对我不适用，因为我还是想拍各种各样的视频，然后我去到各种地方我都想拍视频，然后旅行啊，然后我经常出差啊，都想带着我相机到处拍，然后我还是喜欢能就
就直接能看到这个画面是什么样子的。这就是为什么我在想要买一个新的相机。然后下一个话题。好了，下面一题，为什么我选择了这款相机呢？首先，我先来对比索尼和佳能。索尼和佳能这件事呢，很简单啦。因为我之前从佳能换到了索尼系统啊，因为我非常看好索尼。另外呢，用两款索尼的相机呢，首先它这个系统是一样的，我在调节参数的时候，就是这个东西在哪儿，那个东西在哪儿，我可以就迅速的从这里面找到，而且我可以设成一样的，这样的话两个相机用起来非常顺手，非常快，不用就是，比如说我用惯了索尼之后，我再去用我的佳能 6D 的时候，我就感觉我都找不到那些东西在哪儿，就完全找不到，所以我喜欢用一个 system， 所以我就选择了索尼。另外一个原因呢，是用两款一样的相机呢，你拍出来的 color profile 你可以选择一样的，就是我把这个两个相机 color profile 设成一样的，这样后期剪的时候呢，我就可以把两个色调弄到比较一致。如果又用两个相机的话，在后期来讲就会比较复杂。这就是为什么我选择索尼啦。那么下面一题就是要 compare 索尼的不同的相机 model。主流的呢肯定是索尼6400是应该是大众最喜欢的一款吧，因为其他款像6500 6100都一直在降价，然后他们之间价格差就拉得越来越大，随着时间拉得越来越大。6500首先不能买，是因为它又没有翻转屏，无力吐槽。然后6100，下面就讲一下为什么选择6400和6100。在去年或者前年的时候，这个6400、6100之间的价格差只有100多刀。现在他们两个已经差300多刀了，就是6400一直在保值，6100一直在贬值。实际上这两个相机都非常像，然后有几个difference。第一个原因就是6100机身不防水不防尘。这个就是直接让它 game over 的一个原因。因为什么呢？我会经常拍宝宝在水里面玩耍呀，还有灰尘也是创造很炫效果的一个必要工具，有很多就是很炫的效果可以用灰尘创造出来。如果一个机身不防水不防尘的话呢，今天我少付了这300刀，我明天还是会照样付更多的钱买新相机，所以这直接就 game over 了，我就不用看后面的了。但是呢，因为拍视频嘛，我还是总结了一下它们的区别。第二个区别呢是 viewfinder resolution， 就是说，那个相机这里叫做 viewfinder， 就是这里叫做它的屏幕，这里是 viewfinder。为什么会用到 viewfinder 呢？就是在外面的时候很晒，然后你看这个屏幕就是看不到，因为它亮度不够高，所以在外面就是太阳很大的时候，就要用 viewfinder 来看到你在拍什么。对，然后6100的 resolution 是6400的一半儿。就是说你在外面的时候，用 viewfinder 看你拍什么东西的时候，没有那么清楚，对我来说也不是很关键。下一个原因就是 auto white balance 的意思，就是说它没有自动调节白平衡的功能。有没有对焦的？没有自动调节白平衡的功能，这个意思就是说，比如说我从一个冷色调的房间进入到一个暖色调的房间，它的 color 就会变来变去的，就是对观众来讲不是一个很好的观看体验吧。虽然我现在的视频我知道就是完全就是 suck， 也不是什么很好的观看体验，但是我以后视频会越拍越好的话，我可能会觉得这个影响观众的观看体验，会觉得不舒服吧。所以就是 auto white balance 还是比较重要的。第四个就是6100它有比较少的 color profile， 就是我现在用的A73 呢，它有最全的 color profile， 就是说，就是内置的一些可以调节色调的算法吧。
然后我这里面有一套我喜欢的算法，就是我选择的那些 color profile。如果你想知道我用的是什么 color profile 的话呢，在下面留言，然后我用下一期视频再来讲一下。所以如果6100没有我现在在用的这个 color profile， 然后就会很头疼，因为我就没有办法 match 这两个视频的look。所以第五个原因就是它的 shutter speed 会慢一些，就是它的快门会比较慢，对我来说完全没有太多影响吧。虽然有的时候我会狂按开快门，然后拍一些就是动作，就 sports， 然后这样的话你可以选，然后中间挑出来一张很好的 sports， 但是对我来说拍照主要是用这个，我想买一个新相机主要是为了录视频，然后。有翻转屏录视频，所以也不对我不影响，但是就是给你总结好了。下面就到镜头喽。为什么我选择这款10-18毫米光圈 f4 的这么一个镜头呢？当然，第一个就要 compare 它和标头是16-50f4的这么一个镜头之间的区别。这款镜头大概是100多刀，这个是800多刀。但是我还是选择了10-18。为什么呢？首先我要这个相机就是为了翻转屏，然后可以自拍方便。自拍的话当然是要用广角的了。比如说你出去玩的时候，然后就是拿着这个相机在录你。用16端的话，16毫米，因为它是半画幅的相机，然后换算成35 equivalent 就是24毫米。索尼相机的话，24毫米你这样拿的只能录到一个大脸吧，就是脸很大。然后我在看别人视频的时候，我突然看到一个大脸，就是非常一个满屏幕只有一个大脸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太 overwhelmed， 然后我就会把窗口缩小。所以我不喜欢看到一个大脸，所以我觉得16是不够的。这是最最主要的一个原因。断片了。然后如果要是用更广一点的焦距的话，我损失的就是这个50的这边的焦距嘛。就是它长焦的部分，中长焦的部分我就会损失了。但是我想做中长焦，首先呢我还有一个这个 A73， 然后这个是28-75，然后刚好可以弥补中长焦的焦段，就是超长焦我是根本都不会用的。对，中长焦，这个焦段，首先我自拍不会使用中长焦，因为我自拍的话，你肯定是想要相机离你比较近，然后这样能看到你自己，然后或者是你手直接拿着相机录你自己，所以自拍不会用到中长焦，只是拍别人的时候再用中长焦，拍别人的时候我就可以直接 switch 到这个相机了，我是这么想的，而且这个相机明显就是各种效果都会比这个半画幅的相机要好很多。唯一一个放弃这个标头16-50的损失呢，就是那种我只想带一个小相机出去旅游的这种情况，然后我可以自拍啊，用自拍，但是如果我突然想zoom in 到一个镜头，比如说我拍 video 想创造这么 zoom in 的一个效果，我就没有办法光学变焦了，但是这个相机有自带的数码变焦 1.5， 然后我可以后期再变焦。所以这个数码变焦大概可以解决了我拍 video 想拉近的这么一个效果，所以我觉得这个中长焦段不需要也还是可以的。另外我就是出门旅游只带一个相机，想拍照的话呢，中长焦段就是焦距越大景深越浅，这样的话虚化效果越明显，就会越好看一点吧。但是这个镜头它光圈也就 f4， 所以你再怎么给它 zoom in 到50，它可能效果也就那样，所以你不能 expect 太多。然后另外你如果真想创造虚化效果的话，你镜头离的这个物体很近，背景也可以是虚化的。这个真的是一个不是特别 perfect 的一个点，但是我觉得是可以 give out， 尤其是在我还有另外一个相机的情况下，如果去旅游的话，那肯定也是我们三个人一起去，所以不是我一个人，我们带两个相机应该也是可以的，但是其实有的时候真的只想带一个相机，这样的话，大概其实我觉得华为可能可以配合一下。
所以总而言之呢，我觉得这个十六实在是不够广，然后这个五十中长焦也比较鸡肋，所以我只需要一个更广的镜头。然后更广的镜头呢，我也对比了，等一下。所以说到我想要一个更广的镜头，然后我也是做了多家对比的，因为这个十到十八它八百多确实是有点贵，就觉得有必要吗？所以呢我查到别的镜头，然后唯一发现的就是这个三秒叫什么，中文叫什么，三阳吗？我不是特别了解，反正总之吧，它有两款镜头，一个是十四，就是焦定焦十四，然后光圈是2.8，还有一个是定焦十二，光圈是2.8，这两款镜头。然后首先说最后这个十二，然后光圈2.8的这个，这个光圈，还有这个焦距都非常满意，但唯一不行的是它是手动对焦的镜头，那拍视频就真的没有必要。我确实也有看到一些就是video 然后讲怎么用这个手动的镜头然后来拍 vlog， 他居然拿了一个尺子你知道吗，他就是拿了一个尺子，就是每次都要拿一个尺子来把相机放到这个位置然后来自拍，我觉得这肯定就是 no way。 然后另外就是14f2.8 的这个镜头，也是三秒这个牌子的，这个倒是自动对焦的，然后我觉得它就完美，这个参数就完美，14和光圈2.8，我就可以有一个更大的光圈了，因为10到18的这个镜头它光圈只是4，虽然这个焦段还都 OK， 但是光圈4，不是很满意。对，然后如果要是能有一个光圈2.8的，而且定焦14也是很 OK 的这么一个焦距，就完美。但是我看到测评，这个镜头它真的是自动对焦，虽然是自动对焦，但是做的非常差，就是把镜头放在面前，然后我看到很多测评的 video， 它就是一直在找对焦点，一直在找对焦点，就是一直在晃来晃去，所以就非常可惜。但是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两个镜头比较便宜了，所以也就没有办法。然后因为我选择索尼相机，索尼相机的镜头还是非常少的，那就只能选择这个10到18了。这个除了贵，还有光圈是4，可能不是很够用。另外，总而言之吧，这个就是我唯一的选择了。而且我对它还是很满意的。这个焦距我很满意啊。然后另外，F4 的话，我觉得还 OK 吧。就是如果到暗的，比较暗的环境里面，它可能不能，有很好的画质。但这样的话，我可以用灯啊来辅助。如果没有灯的话，我就可以，就是拍这种暗的感觉吧。因为有的时候我还不太喜欢相机可以自动调它的这个 ISO， 然后就可以，就是一个亮的环境它给你拍的这么亮，然后到一个暗的环境里面它还给你拍到很亮，这样你就不知道现在到底是白天还是黑夜了。就是这种感觉，所以我觉得这个光圈也还是可以忍的。然后这个贵的问题呢，我这个人如果认识我的人一定要知道我非常抠门，在小的事情上非常抠门，比如说就是非常便宜的日用品这种方面我是非常抠门。为什么呢？我觉得就是用完了我还得买，很麻烦，就是我特别懒。但是在相机上，我是因为我觉得我这个一辈子也干不了什么有意思的事情，一旦找到了自己喜欢的事情，有意思的事情，然后你手头的钱为什么不花呢，去用来丰富你的人生，是不是？我又没有，而且我完全不喜欢奢侈品。车呀、包啊、衣服呀，就完全就没有什么感觉，所以我就是只往相机上花钱。我觉得还可以吧，还可以吧。现在省钱也主要是为了买房吧。跑题了，跑题。行啦，我觉得应该就到这里了。然后总而言之，我这个相机的这个索尼6400加上这个10到18的这个镜头，这一套我还是非常非常满意的，非常喜欢。然后尤其是跟我这个索尼173，这两个就是绝配，这两个就是焦段就是互补，然后就是很喜欢了，就是这两个相机就我觉得就是很完美。
的一个组合。所以如果你也是在想拍 video 然后想拍照的话呢，我非常推荐这两个组合，我觉得就是完美。我怎么想我都觉得这个是最应该买的这个相机的组合。我的另外一个问题呢，是我完全不喜欢换镜头。为什么不喜欢换镜头呢？因为就是每次换镜头的时候，你要都要打开，就要把相机的这个 sensor expose 在外面。这样的话，如果有灰尘的话，就可以进入到这个 sensor 里面。尤其是比如说上次我们去沙滩，然后在沙滩换镜头，就是 oh my god， don't do that。那个沙子可以进到这个 sensor 里面，然后你清理 sensor 是非常头疼的一件事情。然后基本上去店里让专业人士来清理，然后又要是一笔开销，所以我不喜欢换镜头。而且换镜头就是每次换镜头你都要想着就是小心翼翼的，然后就非常 stressful， 也是很费时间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如果有两个相机可以把这个需要的焦段 cover 起来，就要两个相机就好了，然后就拿这个相机拍拍，立马想拍另外一种广角度感觉的时候拿出另外一个相机再拍拍拍，比中间然后把镜头卸下来然后再换下一个镜头来的要方便很多，而且不会把你的 sensor expose 在外面，然后造成 sensor 变脏的这么一个后果。所以我不喜欢换镜头，然后我觉得两个相机是非常完美的组合。然后好像这就是所有我想说的吧。然后录这种就是完全是说话的视频还是挺难的，可能后期我配一个月让这个视频变得不那么薄润吧。然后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那么面哦拜拜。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虚化效果，因为这是 F4 光圈 F4， 然后然后那个也是超广角，所以这样的情况虚化效果肯定是所剩无几。但是呢只要离得足够近就可以足够虚，比如说对那样盲向，对对，现在它是自动对焦到那个妖怪的脸上，然后我们直接触屏点到这个点到这个，我们直接用触屏点到这个晚上，但是因为它现在有人脸识别功能，它就我点到这个上面，它会自动到人脸上面。OK， 妖怪走的时候就可以了。我们看一下这个转换的效果，那妖怪入镜了，但是因为我点到这里面之后，它锁定在这里。然后我现在再点妖怪，然后我现在再点这个碗，我再点这个碗，因为上次我老公非常激动，就把那个墙。就贴了一个照片。你这么小声说，谁听得见这么搞笑的事情？听见，听见。对，我现在点到这个上面，点到那个，就直接触屏就可以。很快，我感觉是超快。还牛。哦，我现在试一下这个自动调节白平衡的功能。哈牛，哈牛。